Hello，大家好，我们是 Dogidos 马来西亚一家宠物美容学校，我是院长威廉。我有很多网友呢，在网上都问我好多关于狗的一些问题，就是他们所面对的问题。那今天呢，我就挑了两个比较大众化，一般上狗还有狗主你都会所面对到的。那是什么呢？第一个就是有人问我说，为什么狗身上会有那种红点？这个红点的意思就是说，它遍布全身，有时候在头啦、身体啦，都会有各方面的一些小点的红点，我们英文称它为 hot spot。那这种红点的产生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会有三个，第一个就是食物，第二个呢就是干净卫生第三呢就是湿气潮湿各位，关于食物的话呢，你真的要想一下，你现在给它吃的那个狗粮，需不需要给它更换一下？我没有说那个 brand 这个品牌的狗粮不好，只是说它里面的成分也许不适合它那你可以去请教一下你的宠物店或者是你的宠物美容师，他会给你一个更好的建议。第二呢，就是这个干净不要太肮脏。那只狗呢，要时常定期的清洁美容。那如果太脏的话呢 ，hot spot 红点也会产生。第三就是潮湿，潮湿一般上会发生在就是狗主呢有时常帮他们就是在家里面自己洗澡，让你洗过之后呢，也许怕你吹不干吹没有完全干，所以它里面还留下一点湿气，那就会导致这一种问题。那可能你问我说，需要看医生吗？我告诉各位，不用，请你清洗干净，保持干燥，然后呢，帮它擦一点药就好，就没事了那如果说你不理会它的话呢，它会继续蔓延然后会变成另外一个阶段，也就是皮肤病的那一种了那到那个时候，你就要让兽医来赚你的钱了，记得那第二个原因是什么呢？来，第二个问题呢，就是狗为什么会咳嗽？很多人问的，也有面对这个问题那咳嗽其实是很正常、很平常、很普遍的。狗吃饭如果吃太快，呛到它会咳嗽；喝水喝得太急，呛到也会咳嗽。第三，玩得太激烈，它们也是会咳嗽。这一些请不用担心，真的不用担心但是请注意，一旦发现他们时常都咳嗽，天天都咳嗽，咳嗽的次数非常频密，请你要观察他咳嗽的方式跟他的声音因为可能性会是喉咙卡到、气管发炎，还有心脏病的问题也会是产生咳嗽。各位，这种问题呢，这种症状呢，如果有发生，请你赶紧就医要不然你会后悔莫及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下一次呢，我会再继续给大家分享多一些狗的知识，好不好？我们再会，拜拜。